日前为了庆祝建站十四周年，并感谢各界长期的协助，华山基金会鹿谷电池站热闹办理感恩茶会，当天现场相当热闹，许多人士都出席，肯定华山基金会服务地方独老的爱心。华山基金会鹿谷电池站里，咱在地已经服务十四年啊，谢谢一直以来在地的支持，有名山别馆，然后还有三五瓮缸鸡、麋鹿手工茶饮，还有我们的零九八的商行，还有我们的鹿谷国小，甚至是我们的一些个人的一些帮忙，那希望大家也可以持续的帮忙，让我们可以更加的努力，帮助更多的弱势独居的长辈。华山基金会鹿谷电池站在地方上服务多年，让许多独老获得关怀与照护。此次感恩茶会也安排拥抱 T 恤的活动，希望唤起更多民众对独老的关心。华山基金会现在都会主动打电话去问讲，我有伫个无？啊，拢会送一寡食的物件去山顶饭啦，足好个啦，就是华山基金会有家人服务大家，这老伙仔实在是很感心啊，足感心的，时时刻刻拢无用这老人的工作，这是足好足好，无当找啊啦。啊，为什么今日要办这个活动？就是要让大家知影讲，因为疫情，让大家吼越来越疏远。那今天我们还有一个拥抱 T 恤的活动，希望通过小朋友还有各界善事的拥抱，让这些独居弱势的长辈能够得到更多的温暖，更多的爱。先远垂领感谢华山基金会、鹿谷电池站长期以来对地方独老们的服务，也请大众持续支持，让基金会能够发挥更大的服务量能。华山基金会鹿谷电池站举办了十四周年的周年庆。那华山基金会呢，它长期以来呢，就是在帮助我们的弱势以及我们的孤老，我们真的非常衷心的敬佩，也非常感谢。未来呢，我们也期待呢，电池站呢，它能够发挥它的社会的公益性，然后能够帮助更多的孤老，以及我们更多的弱势家庭。那接下来呢，年终将近了，他们呢也有这个年菜的一个方案，那我们也期待我们所有的善心的人士呢能够帮忙响应，让他们能够把这个爱永远给流传下去。议长何胜峰肯定华山基金会服务地方照顾独老的爱心，也期待能有更多民众一起来做公益，服务独老，温暖社会。记者卢玉凯鹿谷采访报道。